最近呢，在我们的近邻哈萨克斯坦，全国上下都在关注迪玛希参加歌手的新闻。而在我们的中国呢，观众朋友们给予迪玛希的热爱，也是让他受宠若惊。所以在这段日子里，进口小哥哥认真地学习了一首中文歌曲。晚上睡得好吗？知道今天要见偶像。走了多远，为了这次相见。Bravo. 你好，你好。Where? How are you? Nice to meet you. I just saw you on the TV last night. Yeah. 谢谢。他带来了一些礼物。哈萨克族人里面看这样的一个礼服，是对尊贵客人的一个致意和爱戴。对。这是我陈家班才有的服装。所呢？ ешқашан да түсіме кірмесек мұндай нәрсе. 他说我做梦都不会想到这一点。可以啊，衣服大可以啊。谢谢。哇，谢谢。加油！下次有空，我们有机会再见。脸蛋好大呀，感觉没睡好。没动。这이제的承诺，无言的承诺。承诺，他刚才发音发成了承诺，我要你记得无言的承诺，承诺。이는 شيء 같은데 괜찮거든. 그때는 난 너무 그렇게 인상이 잘.一杯酒，清水伴奏。离别多，叶落的季节离别多。握住你的手，放在身后，我要你记得无言的承诺。我把相思过，只把你伤到。愿这样人在风中，聚散都不由我。我把我孤独，只把你是梦，无处说离愁。秋意浓，离人身上秋意浓。一杯酒，清水泛舟。
住你的手，放在身后，我要你记得无言的承诺。我不想错过，只把你伤过。远去远离在风中，聚散途过有我。我把我孤独，只把你寂寞。我手上离愁。我怕生死路，只把你伤痛。远去远离在风中，聚散途过有我。不怕我孤独，只怕你寂寞。哦，说出离愁。迪玛希，迪玛希，迪玛希，迪玛希。谢谢迪玛希，我们的进口小哥哥才4期节目，分别为大家演唱了法文、俄文、英文和中文歌。让人家外国人唱中国歌确实不容易，咱们那个咬字实在是很难咬中文。